懂一场梦，我们如此短暂的相逢，没像一阵春风轻轻柔柔吹入我心中。而今何处是你往日的笑，来学习 A 部分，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三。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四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第一个动作，右脚向后点地，注意膝盖伸直，脚尖捧起来，然后左手在下，右手在上，放在身体的前面，然后垂下来，注意手指尖延伸，然后把我们的腰呢向左边旁提一点点，眼睛看正前方。好，吐气。然后第一个动作是双手手腕相对往回收，然后吐气含胸低头，同时吸右腿吸到膝盖的侧面，然后二的时候提起来脚还原，然后三四的时候打开，眼睛看正前方，用手指尖抹下来。好，上右脚，移重心到右边，
然后呢左手手心向里放在胸前，然后换重心，右手双手交叉，然后七八的时候双手手腕子撩出去，左手再高的，右手再低的，往远伸出眼睛，下巴脖子拉长，肩膀放下去。注意在做这一组动作的时候呢，膝直脚绷，脚尖一定要绷到头。好，然后向前上步，上右脚，上左脚，然后这个时候我们要做一个掖腿的动作，右脚脚尖绷起来，然后掖到我们左脚的脚腕子后面，然后半蹲。这个动作稍微要难一点点，注意重心稳定，然后左手撩起来。好，向后退，左右脚双边脚退，然后手的动作是交替的，做三次，哑巴。好，向左，上左脚，两拍一步，向后走，右脚，再走，左脚，走和转身，然后向前，左右脚，然后向左边打开，右手，左手，左脚的重心，然后右手右脚的重心，然后左脚擦地回到小八字位，双手落下来，向上提起来，眼睛随手从旁边慢慢的打开，吐气。B 部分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大，一，大，二，大，三，大，四，大，五，大，六，七，大，八。一大二三大四五大六七大八。好，我们现在先说一下脚底下的动作。第一个动作，先双脚小八字的准备。第八拍的后半拍要提前踢左脚，然后呢，第一拍重拍的时候落在左脚重心半蹲，然后踢右腿。再来一次，八大一。上右上左，注意小八字的边角。第二拍的后半拍的时候呢，再注意踢右腿，前脚踢二大三的时候落重心落到我们的右腿上，然后左腿前脚踢，然后上步大四，还是上两步。好，再来一次，八大一大二大三大四，落左脚，然后退右脚三步，再退左脚三步。好，加上手的动作，手很简单，左手在螃蟹下，然后右手用手腕慢慢的撩起来，在胸前画一个圆圈，然后换左边，注意动作做的稍微慢一点。八大一大二大三大四大，双撩手在前，双撩手在旁。好，后面的动作很简单了，向左斜前，上右脚，注意绷脚啊，上右脚三步，右左右，然后左右左，然后退，右左右，左右左，都是斜线的。好，加上手的动作，两手，一个在前，一个在旁。好，然后双手在前，双手在旁。 C 部分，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。好，第一个动作，上右脚往左斜前，注意眼睛往远看，重心，然后上左脚，重心完全移到左脚上，然后左手螃蟹上，右手向前上远伸直肩，然后收回来，手心向里一吐气。好，后面的动作，右脚往右迈步，走三步转一圈，双手打开，右左右，然后重心移到右边，左脚绑起来，左手往斜前方撩手，眼睛往远看，不要撩得太高，手臂。好，换左边，左右左，三步转一圈，然后撩右手，远看。
同一场梦，我们如此短暂的相逢，你像一阵春风，轻轻柔柔吹入我心中。而今何处是你往日的笑容？记忆中那样熟悉的笑容，你可知道我爱你想你怨你念你深情永不变？难道你不曾回头想想昨日的誓言？春风轻轻柔柔吹入我心中，而今何处是你往日的笑容？记忆中那样熟悉的笑容，你可知道我爱你想你怨你念你深情永不变？难道你不像昨日的誓言？就算你留恋开放在水中娇艳的水仙，别忘了山谷里寂寞的角落里，也把荷叶又成天。你可知道